什么成为，怎么成为？我想往哪儿我就往哪儿飞。美好的小说，都会有脉冲邂逅。如果困了就困了，如果疯了就疯了，做自我就自我。走得慢，走得快，只要符合我节奏，哭也好，笑也好，只要我活得自由。谁规定摔倒了必须马上爬起来？我就像在地上躺着就足够。一切有我，忠于自我。我要给紧绷的心享受一个马杀鸡，放个无限真气。严肃的中年女医生走过来，戴上医用手套，拿起榴莲的体检表看了看。已婚是吧？裤子脱了，把双脚分开放踏板上。我未婚，未婚怎么能查这个？到妇科做个 B 超就可以了。但我想查。那就是已婚。没结婚。哎呦，我说你到底是查还是不查呀？但是我未婚啊。未婚就不能查。为什么未婚就不能查？我叫刘恋，大家都叫我榴莲，今年30岁。从小我妈就告诉我，我跟别人不一样，因为我是个试管婴儿，没有爸爸。然而，现在我应该说，我已经彻底成了一个孤儿。就在3天前，我的妈妈悄悄地离开了这个世界。很多人都说，失去了双亲的人会迅速变成一个大人，但我并不是，因为我觉得从小时候开始，自己就是个大人。生活从来不会因为你是个试管婴儿，就对你格外宽容。怎么样？我跟你说，我刚才工作室的时候，感觉灵感爆棚，天使在握着我的手。走路看路，我只感觉塑料袋在勒着我的手，没有被感动到吗？啊，我这画上是谁？你看，到了！哎呦喂！哎呦疼！你赶紧起来呀！这么大人走路还能摔跤，起来！你不扶我一下？那你躺着示众吧。刘秉之，刘秉之，我可是你亲生女儿。摔倒了，干嘛着急爬起来？躺会儿不也挺好？姑娘，不好意思啊，刚才把你撞了。西服不错啊，约会啊？不是，你眼睛怎么红了？罐子里是什么？咸菜吗？你找我什么事？要真没什么事的话，我得先走了。哎，去哪儿啊？我去参加一个朋友的婚礼。你是伴郎啊？带我去吧，蹭顿饭吃。你不认识？你当伴郎的人，我能不认识啊？马迪尹峰，这叫不认识啊？
跟你说要来，要参加吗？哎，伴郎终于来了，同学粉都到齐了，就差你了。那个啊，一小子不地道啊！榴莲，他怎么会来啊？赶紧让他走，快点儿！让我走啊！阿瑞，新婚快乐啊！这么多年不见，还是这么又高又瘦。这么多年不见，你还是很会说话。一般般吧。欢迎我来吗？马迪，你是不是把我话给卖了？尹峰要用男人最帅气的方式，将鲜花送给他最爱的姑娘，让我们一起掌声为他见证。阿姨，这个位置有人吗？没人没人，今天我老头没来，今天这个都是对号入座的。坐吧，姑娘。坐吧。这里没有婚戒，帮我看一下。朋友们，不要忘记您的掌声，伴随二位新人的脚步，步入神圣的殿堂。哎，这姑娘我好像在哪儿见过。哦，对了，公交车上。不好意思啊，刚才阿姨走得急，撞着你了，对不起啊。没事没事，阿姨，那喝一杯吧，赔个罪。好。哎，谢谢。好了好了，阿姨你干了，我随意。好，祝你幸福。酒劲还挺大，哈呀，真喝不了。来，看这里，看这里，看这里啊！准备好了吗？3连拍啊！3、2、1，开始。输了。没有，哪有李子红？来个猪八戒背媳妇儿。我俩像伴郎伴娘。那也无所谓啊，反正我们以后也是彼此的伴郎伴娘嘛。说对，来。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但求同年同月同日婚。谁要是敢先提出分手，谁就天打五雷轰，不得。姑娘，快要结婚了吧？男朋友没一起来？阿姨，你看到那张照片没？学服那张。原本有我的，给我裁掉了。哦，你和新郎新娘都是同学？还有伴郎呢。以前我们4个说好了，要一起办婚礼。那伴郎现在呢？分手了，不是有半年了。分手了。哎呀，年轻人啊，分分合合也正常，就看你现在啊，你们两个还有没有戏？有请督导送至话筒，下面时间交给你们了。马迪，你知道我不太会说话，我们其实经历了很多风风雨雨，也尝过了生活的酸甜苦辣。我现在只有一句话想对你说，无论风雨，有你足矣。我的这些话呢，还是想对大家来说。其实我跟尹峰一直觉得婚礼是一个很私人的事情，所以今天我们请到的都是我们最亲密的至亲好友。不好意思打扰了，也是新娘的戒指给我一下。谢谢。一生只为一个人相伴终生。其实为了这场婚礼，我已经3天3夜没有睡觉了。但是这一刻，跟我大学时期所想象的婚礼还是有点不一样。其实我相信，在未来，他们都能一如既往的。这找男朋友啊，一定要自己喜欢。他们依然给对方准备了一份非常非常珍贵的礼物，要在舞台上进行交换。请签上
我们要进行下面一个环节了。相信刚刚大家入场的时候，一定都有拿到一个爱的号码牌，对不对？好，我们抽取一个幸运的观众。14号在哪里？14号在哪儿？14号在哪里？哎，姑娘，你中奖了！在座的叔叔阿姨、奶奶，大家好，过年好。我跟尹峰和马迪是大学同学，我跟马迪已经有5年多没见了吧。今天婚礼吧，我也是不请自来。就我们这代人的婚姻吧，你说祝我们百年好合，这是也不太现实，都太虚假，因为不太可能实现。所以我跟你们说啊，这个婚姻就不是抵抗孤独的仙丹，也不是解决我们人生问题的万灵药，知道吧？在你们在选择配偶的时候，一定要抱着质疑的态度，知道吗？看到没？伴郎，我前男友。但是，像尹峰跟马丁这场婚姻，这场赌博，一定能赢。谢谢大家。别说了，赶紧走。哦，哎，对不起，对不起，不好意思，刚才是我们提前彩排好的一个大的惊喜，大家说意不意外啊？跟你说了不让你来。你这里面到底是谁的呀？我先进去忙了啊。我妈走了。是。你等我一下。开到门口来吧，我正好想送个朋友。什么时候的事情？前天。你怎么不早告诉我？这不来告诉你了吗？节哀顺变，你也不要硬撑，给自己放个假期吧。想哭，想喝酒，都可以来找我。放心吧，没事。墓地需要多少钱啊？需不需要我借给你？你不是说送个人吗？我跟你一起送呗。不用了，我自己开吧。这是不用介绍了，最近喜欢马甲口味的，品味变了哈。走不惯这车，我自己走哈。我还是送你吧。哎，对了，那个墓地打算借我多少钱啊？改天再聊吧。啊，改天去你们家聊。妈妈，看到我戒指了吗？哎呦，这立秋了，这茶花的土啊就必须得翻，明年这根啊一准就得烂掉。戒指呢，你自己乱扔在洗手台上。这个戒指你打算什么时候还给林雅？还啊，现在就去还。还什么还啊？不挺好看的吗？自己戴着。你不和人家结婚了，你留人家戒指干什么？好看啊。你这脑袋吧，就看着还挺正常的，那为什么里边全部都是豆腐渣儿呢？像宁远这么优秀踏实的男孩，你错过了，你上哪里再去找？行，你就等着孤独终老吧。你怎么一说话就放箭啊？
在你心里这么差是吧？在我心里，宁远才是最合适的结婚对象。我什么时候说我要结婚了？你不也没结婚吗？我还以为你能理解我呢。我没结婚是因为老天爷没给我这个机会，但是你不一样，你不能亲手毁掉自己的幸福啊！哎，行了啊，我都30岁了，这每天穿什么吃什么你都要管。你对我的爱就是没有界限感，你知道吗？你不要再控制我了，什么都管。榴莲，你在说什么啊？你把我对你的爱叫做控制吗？你的爱里面都是控制啊，全部都是占有欲。自私，我自私。我辛辛苦苦把你养成这么大，我自私在哪里？来，你说说我自私在哪里？我爸谁啊？谁啊？我爸谁？谁呀？哼！我爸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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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榴莲啊，榴莲，怎么了，老师？那这个这什么呀？安神茶，喝了就睡啊，别胡思乱想。哎，对了，告别仪式是哪一天啊？他可能不需要仪式，要不然也不会招呼不大一声就走了。这是传统，办了告别仪式啊，这个心里就会舒服一点。定了日子告诉我吧。嗯，谢谢郎叔。8点了还不起呀？本来工资就低，你再多迟到几回，你得1个月白干了。哎，烦不烦啊？这才几点钟？你看这是什么？麻将啊？非也非也，这是地理学。这个是北大副教授，这是副科主任，这是发改委科长，这是工商局科长，这是幼儿园园长，上市公司创始人，跨境电商大老板，这是影视公司总经理。我妈也不打麻将，这跟我妈有什么关系呢？当然有关系，只要您母亲是张慧，我这一副就是天胡牌，这些全都是我卖出去的墓穴，全部都是按照地理排列。你看，这邻居都是高素质的知识分子，您母亲能跟他们做邻居，那你也就放心了。这左右挨得太近了，我这花没法放啊。宽敞的那就不是这个价位了，这跟买房子是一个道理的。我就剩这2个穴位了。左右都是陌生人，会很孤独的。那您可以考虑把2个都买了呀，这样就不孤单了。将来您的父亲啊，我没有办。那100年之后您也是需要的嘛。现在买比那个时候不知道便宜多少倍。人生总是需要提前规划的。等我死了，我要把我的骨灰做成烟花，绽放在空中，不占用国家的丝毫土地。那您还有其他在世的亲人吗？比如说爷爷奶奶、外公外婆什么的。
怎么换台了？我看您睡着了，让我看会儿呗。你回家看去。这不想在这儿陪你一会儿吗？你是护工吧？怎么不穿工作服啊？我啊，榴莲。榴莲谁呀？你外孙女。我有外孙女了。我女儿在哪儿啊？我女儿呢？外地出差了。啊，出差了。你记得给她打个电话，让她在网上给我买个夹袄，要带领的啊。没领就没领呗，干嘛非要带领的？没文化的才不要带领的，那有的人，那领都到胸口了，不像话。行吧，买带领的。没事，你就先回吧，我到楼下溜达溜达。最近身体不好，别下楼了呗。哎呀，没事的，我不下楼转悠，那帮老太太，哼，早把我给忘了。拜拜拜拜。妈走了1个星期了，很不真实。我总觉得她还在家。都快30的人了，还打游戏，你这是拒绝长大呀？我不在，你就天天吃地沟油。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学会好好的照顾自己呢？那个花就快干死了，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去浇花呢？行了，刘敏芝，有完没完？When you're not moving, I see your hands are still. 等我要哪天死了，你就把我的骨灰啊做成沙漏。我死了也要提醒你时间的存在。Dancing in the wind, and flowers seem to be waiting. 我以为他会一直在家，就算未来我去到其他地方生活，他也还会在家。但现在，就像在看别人的生活，可能是我不愿意相信。只剩下我一个人了。At least now you're free, you got no more words to describe the sky of ours. No more words, no more words to describe the sky of ours. 沙乐，想得美，跟你喜欢的花在一起。Sometimes just wanna talk with you and say how much I care and dream that we meet
like you, what would you think if you could see me like this? Now I'm all alone, like a bird just flying around, like a young cat lost in a big town looking for home. If I had known, I wouldn't have come at all. Now it seems that I'm stuck, pretending I'm tough. I've been wanting to see if there is pride in your eyes, if there is pride in your eyes. I've got to try and live without you. Ooh, but it happened again every now and then. I miss you when I pretend that everything is alright. I look for anything that can help me forget. Maybe I'm not so tough. Now I'm alone, like a bird just flying around, like a young cat lost in a big town looking for home. I've been wanting to see if there is pride in your eyes, if there is pride in your eyes. I've got to try